在智慧制造时代中，厂区内布满大量的自动化设备，而这些设备多数都有马达、动仆等转子机械设备。而在各式马达、动仆中的转子状态是设备运转是否正常的主要关键。而我们透过监测转子来了解马达的健康状态，也就便能掌握 60-70% 的设备问题关键点。智慧制造中自动化设备虽然取代了人力，但机台设备不会说话，即便是新机台设备也不可能是完美的状况，在运转时都会产生一些往复式作用力于机台设备上，并有其振动产生。我们可以借由量测机台设备上的振动讯号来得到实质意义。应用场域相当广泛，例如半导体场域、石化厂、水泥厂、化纤厂、食品厂、制药厂、造纸厂、面板厂、电子业、发电厂、炼油厂、抽水站、污水处理厂等等。诸如各式公安环境设备类，常设置于户外环境、高空环境等。此类设备由于环境影响的关系，对于排修检测、拉线配置较为困难。设备例如冷却系统、电气设备、锅炉引风机、鼓风机、废气处理系统、空压机、空调箱、水泵浦、废水处理系统等等。在厂区内各式不同厂牌、形式、用途的转子设备，该如何统一执行监测管理呢？RNIoTB 无线式转子健康品质监测系统，适用于各式厂牌形式的转子设备，软体并内建各式转子设备建议监测点位。对于不同形式的设备各自有不同的点位建议及数量，更方便使用者对照安装无线感测器。对于户外转子设备数量多、体型巨大、位置设置通常广而分散，如何有效节省巡检量测设备的工时与人力呢？利用 RNIoTB 无线式转子健康品质监测系统进行线上监测，无线感测器在建置安装上不但简单，软体操作更容易。线上监测系统不断搜集数据的特点，取代了传统定期人力巡检的方式，有效节省大量的工时与人力。许多传统制造厂区业者还在仰赖人为经验方式判读设备状态，除了造成设备判读标准不一，还因此无法有效利用数据化管理设备及落实预知保养规划。RNIoTB 无线式转子健康品质监测系统，除了不断搜集资料外，在数据回传时，第一时间系统将设备品质做初步状态判定，依照状态将灯号分为优良绿灯、正常黄灯、警告橘灯、危险红灯。使用者能够在第一时间便能判读设备状态，
除了依照 ISO 10816-20816 转子规范统一管理外，也可使用人为经验设定警告阀值。依照人为经验判读设备状态，常常以设备的温度、噪音、震动大小来判定设备是否异常，但实际上使用者想知道的是设备还能够使用多久。以周期保养的方式做定期维护，常常会造成设备过度保养，造成更换良品的浪费。该如何将维护预算花在刀口上？委外保养设备是否真的有效益呢？RMIOTB 无线式转子健康品质监测系统，内建 AI 智能演算分析功能，能够预测设备未来七天衰退趋势，并且能够结合 VRM 与 Degrading Level， 在特征值出现异常时及时发出预警。对于委外保养设备的效益，可利用趋势图做设备维护前后的比较，更容易清楚了解设备保养是否有效益。一、无障碍监测，实现最大覆盖率。二、用户自定时间、低功耗传输。三、防爆防尘强固的工业等级感测器。四、优秀的可视化界面，操作更简单。五、低部件成本，适用于阶段性扩展。六、支援各式行动装置，随时监看。所使用的智慧振动感测器是以 LoRa 作为无线接收器，传输距离可达500到800米。接收器可支持多达500颗无线感测器，用户可自行定立传输间隔时间。一年只需2颗3.6伏的 AA 锂电池。电池是无线感测器，防尘、防水柱、防爆，不但是公规 IP66 等级，宽温设计更支援-20度到85度的工作温度，适用于各式恶劣的户外环境。软体界面设计的呈现方式，将设备的状态以灯号显示判定结果，使用者对于整场监测状况一目了然。系统内建 ISO 规范，无需背表，选择适用规范进行量测，即可快速帮设备做初步状态结果判定。不知道感测器的安装位置吗？软体更贴心设置了感测器安装位置示意图，即使没有任何工程专业背景，对于软体也能即刻上手。软体特殊的弹性架构设计，使用者可依照不同区域帮设备做划分管理，并可依照需求逐次扩增点位。无线感测器快速安装，随插即用，只需输入序号即可弹性扩充建置量测，不再需要花大笔预算规划厂区布线，大幅降低布线及配管施工成本。额外选配随身监看的应用功能，只需联网便可以使用各式手机平板查看，不限登入人数和位置，实时掌握设备更有效率。你的厂区设备还在坏了才修理吗？还是不管有没有坏都直接送委外保养维修呢？近年来一直在提的预知保养是什么？实行预知保养会带来什么效益呢？其实近年来，多数业者对于设备保养的观念，已渐渐从传统的以时间轴做周期性保养，逐渐走向有掌握设备状态的预知保养的管理。预知保养，简单来说，就是利用各种量测技术来探知目前机台的健康状况。在机台开始出现一点点小问题症状的时候，我们即可立即得知并做及时处理或排定维修计划。如此一来，可以确保产线上生产机台品质的一致性与可靠度，
而理想的预知保养是不干扰设备运转，不影响生产力及品质，不需拆机检测，非破坏性检测，对设备不具破坏性，有可研判功能，追踪异常来源。RNIOTB 转子健康品质监测系统，借由监测设备的各式振动数据、设备温度等化作趋势图，并将设备衰退程度分为正常、轻度、中度、重度。使用者可借此先将设备排定重要优先顺序、衰退程度、产线时程等，综合诸多条件，着手进行排程顺序规划。避免过度保养，依据状态做保养，节省不必要的维修费用达 66%。 以厂务年度保养为例，保养维修总是一批一批送厂维修或直接汰换新机，费用可观。依数据化检测方式后了解设备状态，可避免不必要的维修费用，节省年度预算可达 66% 以上。预防无预警停机，提早预知保养，有效降低无预警停机率高达 95%。 落实预知保养，进而能够在监测到转子损坏的前指标时，立即开始着手维修及备料计划，能够有效降低非人为无预警停机率高达 95%。 最大化设备使用，降低设备换修时间，缩短产线停机时间约 53%。 依据设备健康状态进行维护，进而最大化延长设备使用寿命，有效降低设备换修时间，延长设备使用时间，缩短产线停机时间约 53%。 降低养护成本，明确的维修目标，降低检修工时约 30%。 透过振动监测及检测方式，并借由振动频谱分析了解转子异常的可能原因，让维修对症下药，降低检修工时约 30%。 身为使用者的我们，绝对无法防止机台损坏的发生，但如何透过提前的检知量测来延长机台的寿命与维持机台运转的品质，并在适当的时间提出维修保养计划，都是身为制造机台端使用者必须严肃面对并且学习的课题。因为唯有对制造工具有十足的掌握度，才会更有余力设计更精良的制造流程与参数，确保产线稳定度并提升产品良率。